哎，还真拦不住你啊！你这贸然跑到上海去找安迪，这合适吗？有什么合适不合适的？咱儿子被他迷得五迷三道的，失去了理智，我不帮他查个清楚，谁管他呀？咱儿子，你说他高富帅这个条件啊，到现在也没给咱们惹麻烦。你说他做事是不是有分寸啊？你瞎操什么心啊你？男人被美色迷惑，毫无智商可言。哦，安迪说今天有个同行聚会，正好我去看个清楚。这种聚会我见多了，一群大佬中间夹着个浓妆艳抹的小妖精。呀，说是聚会，其实不堪入目。看女人，不要看她在你面前的样子，要看她在你背后的模样。哦，是真是假，一看即知。走了。尽管央行早已通过了外汇交易中心推出的 CFETS， 但我个人认为啊，人民币对美元的双边汇率仍然是最重要的指标。你好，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助吗，女士？您好，请问盛轩集团在哪个包间？请跟我来，谢谢。这边。哎，请等一下，先别打扰他们，我还有一位朋友没到，我们一起进去。好的，那请您这边坐一下，好吧？谢谢啊。但是我认为现在更多的还是应该发展外汇市场。人民币的汇率虽然会呈现更多的双向波动，但是不会大幅度的贬值。而且在进一步消除人民币在岸和离岸的一个汇差之后 ，SDR 的机制的运作也会越来越完善。加上英国退欧后的影响，我认为人民币跃升为世界第2大货币只是时间问题。我赞同何总的看法。就目前的局面，人民币未来会更加的坚挺。来，何总，我们盛轩公司今年业绩应该会更加的好，这都是在您的支持之下才能完成。哎呀，我真的是太想你了！一到宾馆啊，我把行李放在那儿，就直接来接你了。不好意思，包太太，我那边还没有开完会，要不您去那边吃点东西，账我来结。楠楠，我就是想见见你。没见到你之前，我是真心的牵挂着你呀。不如这样，我跟你一起进去，就作为家属列席好了。我在旁边坐着，不说话的了。哎 ，no， 不方便。有什么不方便的？服务员，请带这位女士去吃点东西，账我来结。好的，你去吃点东西或喝点东西。不必了，你也不必客气了，也不必破费了，我就在门口等你。你既然这么忙，你就忙去好了。OK， 那我进去了。哎。妈，儿子，我现在在上海来看安迪。这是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你要是知道了，我还能来得了吗？我是到上海专程来看他，他根本就不当回事儿。哎呀，由此可见，你在他的眼里有多么的不重要。妈，您真是太会聊天了，没有我在，也没有合适的理由。你去干嘛去？您下次想见安迪，您能不能好歹跟我说一声？就这么贸然的过去，搁谁心里头也不舒服啊！哎呀，你还向着他！我告诉你们，我亲眼目睹聚会时有个男人跟他献殷勤，又倒饮料又耳语的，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才闯进去打断了。哎，要不然还不知道会发展成什么样子呢。哎，结果你猜怎么着？安迪见了我，冷冰冰的，脸拉得老长，跟我欠了他多少钱似的。我说我算是长辈吧，陪他一起进您坐坐。他说不方便，让我在包厢外面等他。儿子，你说说，这世上哪有这样的道理呀？这个安迪怎么一点家教都没有啊？连最基本的尊重长辈他都不懂。小老太太，哎，
人家是公务聚会，正式场合，您冒冒失失的闯过去，安迪肯定没有准备，肯定措手不及。您这么做不合适。妈，我到现在还加着班呢，您能不能心疼心疼您儿子，让我把手里的活赶紧干完了，回家睡个好觉？咱有什么事能不能回家好好说？哎呦！主任，您要是忙完了，能不能给我打个电话？想你。哎呦，主任，您忙完了 Hello， 刚才你妈妈来找过我，但是我在忙，我请她在门口等我一下，但是我出来的时候她已经不见了，所以麻烦你帮我跟她说声道歉。道什么歉呀？凭什么道歉啊？我也跟她说了啊，你压根儿就不应该去。你这不是打扰安迪工作吗？是不是？但是我妈她可能是见你心切，你知道。可是好像我知道的和你所说的不一样，她对我并不善意，而且在到处打听我的隐私，想做个人的资讯调查不是这么做的。你们是我们的客户。现在有人会担心，也有人会怀疑我们是不是做了对不起客户的事情。我不怕拆台，但是我非常反感，有什么事情不可以直接说，要这样偷偷摸摸的。不是他没什么意思，你相信我，他没有恶意。他是太关心咱们俩的关系了，再加上魏太太恶意挑唆，他可能对一些现象过度的解读，有点风声鹤唳。他没别的意思。可是魏太太的事情已经解释过了，我是纯技术型，我没有必要跟魏国强有任何的勾搭，就算是有勾搭，也是属于老谭的分工。再过度解读就是恶意解读，就是侮辱我的人格。我相信他也过度解读了今天的聚会，所以当他一冲进来的时候，他一脸的警惕，真的让人非常尴尬。不是他是这样啊，我妈看我追你追得太紧了，她有别的男人跟你献殷勤，她替我吃醋。你说你小老太太，你替我吃什么醋？你吃醋啊？啊？哎，安迪，跟你说句话呀。生气了？我替我妈给你道歉，好不好？我现在要在你跟前，我立马给你跪下磕一个。别生气啊！我不是生气，我是觉得就这样正常的一个聚会，被解读成这样，我也是没什么好说的。不是，你想多了。我没有想多，这是相当清晰的逻辑关系。魏太太造谣，她信并采取行动；你解释她不信，并未停止行动。我相信他把今天的聚会会解读成一个我和男人之间的聚会。我的同行跟我说几句话，他会解读成对方对我献殷勤，对吗？其实，在没有跟你通这个电话之前，我还没有把这件事情想得这么的猥琐。不是，这跟猥琐没有关系。是，这事儿他放谁身上他都得生气，但你换个角度去考虑这个问题，他是母亲的独特的思维逻辑，也就是说，老虎它护犊子吧，要是有东西靠近老虎，它肯定上去就一口，对不对？你就把我妈当成那老虎，我就是那犊子，不是我就是那虎崽子。它呈现的是极端的动物性。它可以保护你，但是它没有必要把我想成是一个狐狸精。不是，有这可能。但凡经历点风雨的女人，可能都会这么想吧。可这事儿它不怪我呀，你要找你找我爸去，是不是 ？OK， 好吧，我谅解。你说什么？哎呦，亲爱的，我太感激你了。你在这个时候你能体谅我的苦衷。你看这样行不行？现在天还不晚，你跟我妈去喝个茶，我给她打电话约个好地方，让我跟你近一点。Oh no！ 不是你不谅解我了吗？我谅解不代表我接受她的态度，正是因为她是你妈妈，所以我再见到她，我会以礼相待，但我并不会主动示好。
别说他不是我的 mother-in-law， 就算他是，我也只会遵守这个 in-law。为了我呢？这本来就是在为了你，要不然连谅解都没有。OK， 我不跟你说了，我现在还有工作。包一凡没想到，安迪的反弹如此激烈，如此不留情面。他觉得自己像蜂箱里的老鼠，两头受气。但这两个人都是他生命中最重要的女人，以后更得是一家人。他不能让两人继续斗气下去。说到底，矛盾完全是妈妈惹出来的。他道歉了吗？听妈，您真好意思说，人凭什么道歉呀？我早跟您说了，别打听，别打听，您偏打听，你打听就打听了吧，尾巴露出来了，败露了，你弄得沸沸扬扬的。人家安迪也是有头有脸的人，你自己家人出面诋毁人家，你让人怎么想？凭什么道歉？这事儿我告诉你，打一开始就是你不对。我不对，你偏信安迪一面之词才是对的。你有没有点判断能力？什么叫无风不起浪啊？人家为什么别人不找，偏找准安迪？这事儿这能没有问题吗？啊，这么大一笔巨额遗产，谁见谁不眼红啊？那个魏国强他是大善人呐，啊，他一点思念都不起，把这么一大笔巨额遗产交给一个完全不相干的人，不惜与老婆闹离婚。妈，你想明白点儿，人家安迪就算是小三儿，傻呀，把所有遗产都给他。这里边有原因的，是有原因的。人家魏太太说的清清楚楚，遗嘱是在魏先生授意下写的。那个快去世的老人家怎么会把遗嘱写得这么精细呀？这能没有问题吗？背后的原因你还看不出来吗？哎呀，你呀，简直是被这个狐狸精迷了眼。这么明显的问题你还看不出来？我愿意。我告诉你妈，这事儿。这里边所有的情况，我都清清楚楚的知道，这里边牵扯的人太多了，我不能跟您说，他魏太太都不知道。你信吗？魏家人家是夫妻，魏先生不跟魏太太说，你跟安迪不是夫妻，人家安迪告诉你，你简直是鬼迷心窍。妈，我不想跟您说这事儿了，掰扯不清楚。这样，您听好，我和安迪是一回事儿。我和您和这家是一回事儿，两码事不能交叉。我现在就跟个夹心饼干似的，我两边受挤兑。宝宝，好儿子，你别说气话呀。我不是为难你，我是看人家骗你，我不能袖手旁观吧？不是谁骗我呀？他骗我干嘛呀？不是妈，我是您儿子。您不听我的，您非得听一个什么乱七八糟的魏太太。您看不出来吗？他现在已经丧心病狂，他非要把这水给搅浑了。妈，这事早晚会水落石出，尘埃落定之前，您别再去见安迪了，就算帮我一忙，好不好？怎么，他不愿意当面跟我解释？我是长辈吧，是你妈吧？懂事的女孩子都应该知道怎么做的，不会为难你呀。哟妈，哎，您还真自以为是啊！您要知道。是我追的安迪，我日思夜想，我苦苦追求的安迪，我把他追到手了，你想怎么的？您不就惦记您那点家产吗？行，我不要了，这公司我不管了，行不行？我告诉你妈，安迪是一个干干净净、简简单单的女孩，我跟她在一起纯粹为的是感情。她跟你讲感情，就应该尊重我，对吧？哎呦妈，你让人家尊重你，你尊重人家了吗？啊，一口一个狐狸精的。再说了，人家自己妈都找不着在哪儿呢，你现在跑出当妈来了。我再跟你说嘛，安迪从小在国外长大，他的思维逻辑都是西式的，人家愿意搭理你，跟你说句话，不愿意搭理你，一句话都不跟你说，怎么的？还有，安迪，我以后一定会娶回家门的，你自己想想，
以后她成了你儿媳妇，你怎么相处吧？你支持他扔掉你老妈？我扔掉谁啊？您是物件啊！我都跟您说了，大不了您儿子辛苦点，两边跑，谁都不冷落。可您二位呢，谁都不依不饶的，我那怎么的？完了完了，我儿子彻底让狐狸精给祸害了。要是这样下去，那还了得！不行，我不能就这样离开。要是我这样离开了，那个狐狸精不就大获全胜了吗？妈，啊，包总，这是。哥，包总，您这是？我没事儿。不是，回来。这是刚到的文件。对不起。哟，安迪，下班了吗？下班了。我儿子现在很为难，我想呢，还是我主动上门，跟你来解除误会，免得我儿子夹在中间，影响工作和休息。哎，这样吧，我请你吃饭，我们俩坐下来好好的谈谈。可是今天晚饭我已经有约了。哟，真是不巧，你已经又约好饭局了。那这样，那我就随便在附近吃一点东西，等你们吃完饭，我们继续聊。我儿子怪我今天要是不道歉，我这心里不踏实。我觉得这样吧，我先送您回酒店休息。走吧。楠楠啊，我们两个，一个是中国传统思想，一个是西方年轻人的思想。昨天晚上我想来想去，我们两个是思想不同，有了矛盾。楠楠，你不知道啊，我们那儿娶媳妇结婚，讲究特别多，双方父母要见面，还要请算命先生给两个新人测八字，八字合了才能天长地久。这一切啊，都是透明的。我们两个有了矛盾，有了冲突，最为难的还是我儿子。都说母爱最无私最伟大，为了儿子，我可以改变我的思想，和你呢多沟通多交流。有了沟通和交流呢，我就知道你们年轻人想的是什么了。包一凡有说要跟我结婚吗？我们从来没有商量过这件事情。你跟我儿子谈恋爱，不为结婚，为什么？这个可能又有中西方冲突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跟您解释，因为我怕我中文表达不够好，不然您还是去问包一凡吧。你们俩不结婚，你不想嫁给我儿子？这很难理解吗？结婚很麻烦的，比如财产问题，需要清点婚前财产，还需要签婚前财产协议。我在国外有些资产，在国内也刚刚继承部分遗产，清点的工作需要交给专门的会计师来完成。不过我这方面还好，包一凡不一样，你们是家族企业，也不是上市公司，你们的财产都是混在一起的。包一凡的婚前财产需要清点起来，应该比较困难。你就是为了这个？不全是这个意思。我觉得您需要了解的是，如果我跟包一凡结了婚，他婚后的收入将与我共同拥有，这就涉及到两个问题：一是要明确包一凡他的一个资产份额和收入，不光是作为经理人的收入，还有他的资产增值的部分；二是你们未必愿意我来平分包一凡的婚后收入，所以即便我跟他结婚，在你们眼里我依然是个外人。所以在签署婚前协议的时候，你们一定会设置好万全之策。可是那样带有歧视性的婚前协议我是不会签的。与其这样麻烦，干脆不要结婚。结婚
你有保障能得到儿子的财产，就算我们不放手，多多少少呢，你也能得到些。这个数目还是不小的。不结婚，你什么都得不到，名声也不好听啊。现在什么年代了，我结不结婚是我自己的选择，没有必要跟别人解释啊。再说对我而言，婚姻是感情的归属，如果被人为的增加太多的附加条件，让感情不纯粹，我宁可不结婚。不结婚，男人说变就变，这话20多岁姑娘说出口，我信。你都这个年龄了，说出来，我不信。没关系，就当是新旧观念交流吧。我看你跟我儿子结婚的时候，你怎么说？不变。是这家酒店吗？好像到了。